大家好，我是果子君的阿俊。我住的地方啊，一个月大概有一两次左右的时间，看到外面的天空变得非常干净、漂亮的蓝色。每次遇到这样的天气，都觉得特别想要放下手边的工作，去外面走一走、晃一晃。因为光是看到这样的天空啊，就觉得心情好像也变得非常非常的好。所以，我们今天就要来做一个天空的核果子——晴空。首先，我们要使用上南粉来制作云朵的部分，这是一种常用于制作核果子的材料。如果找不到的话，也可以使用白玉粉来代替。但口感跟外观还是会有些差别。将10克的上南粉倒入耐热的玻璃盆中，并加入20毫升的水搅拌均匀。盖上保鲜膜。接着放入微波炉中，用550或600瓦微波30秒。将加热后的上南粉取出并搅拌均匀，接着使用微波炉再次加热40秒即完成，像这样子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准备制作锦鱼羹。首先准备400克的糖，糖的种类没有一定，但建议选择纯度较高且颗粒小的蔗糖会比较好。接着剩6克的粉寒天，没有粉寒天的话也可以使用其他种类的寒天来制作。锅中加入300毫升的冷水，加入刚刚称好的粉寒天，用刮刀轻轻的搅拌均匀后，开中火煮到沸腾。沸腾后加入400克的糖，同样煮到完全溶解。过程中可以用刮刀轻轻拌匀加速溶解，但不要过度的去搅拌它。确认糖完全溶解之后熄火，并加入50克的水以搅拌均匀。将煮好的寒天液过筛，接下来我们准备调色。我们今天会使用这一罐由海藻抽出物所制成的蓝色色素，当然也可以使用其他种类的色素，但这罐的颜色比较接近我想要呈现的晴天天空。你可以看出不同种类的蓝色色素之间确实有着相当明显的差别。将色粉加入少许的饮用水拌开，将调好的色素加入寒天液中，然后用刮刀轻轻的搅拌均匀，染色完成之后再次用细滤网过筛，去除搅拌过程中产生的泡沫及杂质。将2/3左右的寒天液倒入模具中，剩下的1/3用小钢盆装起来备用。因为寒天液的质地比较厚重，在倒的过程中容易产生气泡，这些气泡在静置几秒钟之后会浮到表面，用喷枪快速的烤过即可消除。把预留的寒天液放入热水中保温，避免凝固。接下来准备制作云朵，将手洗干净之后沾上些许的饮用水，避免粘手，然后将上南粉团子分割成小块，并用指尖捏成云朵的形状。将捏好的团子放入模具中，因为比重较轻的关系，上南粉制作的云朵会浮在上方，不会往下沉。在依照个人喜好放入大小不同的云朵之后，用筷子或针轻轻的微调云朵的位置，静置一小段时间到半凝固的状态，大概到像这样微微凝固的程度后，就可以将预留起来的寒天液倒入模具中。注意一定要在半凝固状态加入，如果等到完全凝固才倒的话，锦鱼羹会分成上下两层。静置冷却，直到完全凝固即完成。Thank you.
这款秦宫它属于锦玉羹的一种，那本身其实只有单纯的甜味而已。如果你希望它的味道再更加的丰富一点的话，可以在制作过程中加入1到2大匙的柠檬汁或者其他的食材去做味道的变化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啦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欢迎按赞、分享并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也别乱下旁边的小铃铛哦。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